这边不要拍摄，不要拍摄。我这块没拍你，我拍我正常，就是日常那种的。那后期一定要打样吧。我知道，知道。你是要干什么？我是直播平台的。你还记得这个协议吗？这个我没啥印象。这是您3年前跟我们直播平台签署的协议，现在呢，我们跟您协商一下赔偿的问题。这里108页，第3条签的。您在其他平台获得的收益呢，也是要跟我们进行一个分成。这是还有这事儿吗？我看赔多少钱呢？这赔怎么赔偿100多万呢？这个一看，这您摁的手边签的字，还有公司公章。赔不了，不用想了。刘总，您如果履行不了你的义务的话，那你就等法律通知吧。你愿意上哪告上哪告去。咋整啊？来了，那个大个没在呢。大个拍摄去了，拍摄去了。那你就也一起通知一下，今天不正好端午节嘛？然后我们就散了吧，之后回来也别来上班了。散了？闹笑话呢？这端午节也不是愚人节。我就说累了，累了，不想干了嘛，就不想干了。真假的？不是咋了？你又咋了？你跟我说呀。欠了点钱吧，现在公众号也看的人也越来越少了，人家都看抖音快手了，对吧？我们现在这么努力的拍摄也不挣钱，还干它干嘛？罗哥，你别这么说，先跟我们欠。我求你了，行吗？我求你了。不是罗哥，我不想干了。别这样，你就说欠多少钱。我求开。哎，罗哥，再走吧。哎，罗哥，你不能这样。哎，罗哥，你不是没事，没事。我这卡你开年终奖里边还有10万块钱，我不要，拿不要这个。你这样好，我那个你给我开工资都合理。好，然后我这还房贷的，里边有7-8万。我不是过来提钱来了，那啥意思？这是你不给我拿着？咱这事儿就这么地。我的密码是密码，一会儿还给你啊。9012。不是你这啥事儿啊？哎，罗总，你在干嘛？哎呀，我在看这个以前拍的视频。你看，这个是我的优酷的频道，然后我第一个视频是在2014年12月份发的，然后陆陆续续的已经发了大概400多期视频了。一会儿我就进那个山口组旗下的一个小会社里面看看。你不怕挨揍啊？你去那儿？我怕啥呀？哎呀！这都啥？我去，我看一下。哎，包括都能看清楚。给你什么证？是滴滴专车不？2轮、4个轮你看出来啊？不耽误。不耽误，我自行车是架不住。饿了啊！吃饭吃的少是吧？你再说一遍。拍拍节目，拍节目，操！哎呦，没事，给老板买衣服。我们上帝，我的我们，这期我们要拍一期用豪车来测试一下街头美女的一个行为举止。走。